大家好，欢迎收看爱生电子。上期视频我们介绍了金生阳这款耐压值3300伏的电源，有很多粉丝朋友私信我，问这款电源为什么能够承受这么高的电压。好，下面我们先解答一下它的输入部分。我们看，这是一款直流转直流的电源，它的输入电压能够在250伏到3300伏地吸，输出两组电压，一组是15伏2安，也就是30瓦，一组是400伏。首先，它通过这两个接线柱输入3300伏到250伏的电压，通过这个供膜抗干扰电感进来，通过我们这个 6.8 欧的电阻，这三个串联，然后这三个串联，这三个串联以后加到了我们均压滤波电容的负极，这三个串联以后加到了我们这个大功率的整流桥，一共是两个串联的。这个电阻的作用呢，主要是抗浪涌的，能够降低外部输入电压对电源的冲击，同时降低了对我们输入线路的要求。这两个大功率的整流桥起到的作用是防反接的。普通的电源呢，一般都用普通的二极管，这里呢用了两个大功率的整流桥。由此可以看出，金生阳对元件的选取是追求的是可靠性和耐用性。整流桥输出的电压分两路，一路加到了我们这8个滤波电容的正极，这8个滤波电容呢是串联的，它属于串联均压。另一路呢加到了我们这个启动模块的输入端。好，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路呢，设计是非常的巧妙的。这8个电容呢是串联在电路中的，并且呢使用了很多均压电阻。我们看这三个电阻串联给这个电容均压，这个呢给这个电容均压，同时呢这端这三个电阻串联给这个电容均压。那么这8个电容呢都是串联的关系，它把我们输入端输入的250伏到3300伏的电压均匀的分成了8份，并且我们看这个位置有一排电阻，这个位置呢同样有一排电阻。它呢又把我们上边串的4个电容和下边串的4个电容的电压呢又均匀的分成了2份。上边这一份呢，也就是我们这端下边的这一份呢，给我们下边这一部分电路供电。下边这部分包括我们这个电源管理芯片、4个功率管，还有这个开关变压器。这部分电路布局和用料都非常的好，下一期视频我们将详细介绍。这个上端的这个呢，又给我们这边的这部分电路供电，而且呢它采用了2个单独的电源管理芯片。我们看这儿有一个，然后呢这端还是有一个。这里呢我画了一个简图，前面是250伏到3300伏电压输入，通过供膜抗干扰电感，通过我们 6.8 欧的3个电阻串联，加到了整流桥的负极。这端呢是3个电阻串联以后，直接加到了我们内部电源的负极。上端整流桥正极输出的正电压分两路，一路加到启动电路，一路加到我们8个均压电容的正极。我们单个的均压电容它的耐压值是450伏，如果我们前极输入3300伏，那么每个电容上均得的电压大概是 412.5 伏。我们单个电容的耐压值是450伏，所以说对电容来说是非常安全的，并且电容串联经过均压电阻以后呢，就把这个电压均匀的分成了8份，并且我们这个位置4个电容串联以后，又通过均压电阻把这2组电压呢均衡的分成了2份。另外我们看前边这个启动模块，也是金生阳电源专用的模块。首先我们看它的启动电路呢是通过这些线流电阻和这3个模块，以及这些线流电阻和这3个模块配合来完成的，并且这个位置有一个隔离的模块。这个隔离的模块呢有点像光偶，它是经我们模块降压以后输出的电压取样，然后通过我们这个稳压管稳压以后加到了这个隔离模块。
隔离模块呢又输出2组基准电压，来控制我们上边这一组模块和下边这一组模块通过逐级降压的方法取得启动电压，给我们的电源管理芯片提供启动电压。这边呢还有一个电源管理芯片，所以是2组。下面我们看看电路图。我们看这个呢就是隔离模块，这端输出的电压经过隔离模块的初级，然后经这个稳压管稳压以后，给这个模块提供一个基准电压。我们看这一路，这端呢有一个上限流电阻，然后控制第一个模块，然后呢加到第二个模块的基极，控制第二个模块，加到第三个模块的基极，控制第三个模块，然后这儿有一个稳压管是保护用的。万一我们前面的电路出现问题呢，这个稳压二极管同样可以保证我们的电路正常工作。启动电路就是利用这3个启动模块，包括我们这个隔离模块，实现逐级降压，并且输出稳定的启动电压的。这个电源还有很多特别之处，下期视频我再给大家一一介绍。大厂家的电源就是能够把电压、电流合理的分配，从而使电源更能适应复杂环境，做到更耐用。谢谢大家，再见。